上船半年，硬生生把烟戒了，船上一大半人抽烟。由于港口限制，靠港阿联酋、巴西、埃及船上没有买到烟，三个多月了无烟可抽，硬生生的把烟戒了。还有一些船员天天六甲板，运气好的时候还能捡个烟头。我还有最后一根，往后的形势会更加的困难。这里是东山区，当地时间下午6点，我们船还在抛锚，这是我们船上断烟的第10天。对于抽烟的人而言，断烟比断米断粮还要严重，往后的形势会更加的严峻。刚接到最新的航次指令，启航去荷兰的阿姆斯特丹加油，有机会买到烟了。抽烟的兄弟又躁动起来了，很多老铁留言说，我要上船去，不为别的，只求戒烟。这种断烟的情况很少发生，平常船上根本不缺烟，每次靠港基本上都能买到大量的免税香烟，价格还超级便宜。再加上上船本来娱乐活动就少，都是清一色的老爷们儿，想戒烟比戒色都难。